我们今天带了一共是31位外籍人士，其中有25个是留学生，6个是我们的外籍教师。因为我们是觉得，留学生到中国，他不但是来学习我们这个专业知识的，那么同时也是来体验和感受我们中国文化的。我们还会带着学生走出户外，那么深入到我们的一些乡村呐、农村呐，或者是一些富有特色和文化的地方，让他们亲身的感受和体验我们的中国文化，从此呢，能够更好的融入我们的中国文化，学习中国文化，那么让他们爱上中国，了解中国。Oh my god! It lasted about 13 in our history. Covered there are some daily.他们非常的喜欢中国，那么喜欢中国的一些文化，那么这一次呢，我们带他们走入这个乡村呢，他们也是觉得中国的农村呢非常的美，非常的好。那么我也会问跟他们国内的一些农村相比较有什么样的不同或者是区别，那么当然因为国情不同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但是呢在他们心目当中呢都是非常美非常好的。你好，我叫德兰，我来自伊朗，今天很开心来到了这里，穿着了中国传统衣服，也学了一些中国戏曲动作，很开心。很漂亮。我很开心。That is very beautiful, and I'm very lucky that I got to wear it. 很喜欢。And yeah, and it was very beautiful feeling for me to experience this.刚刚我确实穿了那些衣服，那些衣服非常漂亮，我觉得很荣幸有机会能够穿这些衣服。我刚把雨衣脱了。我叫苏诺曼，我们今天来了宾夕，我们感觉很好。他们是专业的，我也看了他们的里面照片，也是很好，非常好的。这个还算小。今天你们参加了一次非常有意义的农耕的一种文化比赛活动，拔莴笋，大家表现得非常的优秀 ，beautiful。今天我们邀请外国留学生到我们这里参观我们村的民俗文化、农耕文化，就是说把文化呢传播出去，展示我们贫瘠的风采。I learned so many things from here, and 学到了很多东西。And it's a very good experience for me, and I'm very lucky to be here. 这是次很好的经历，我很高兴我有幸能来到这里。I would describe it as something that's colorful, and it has a variety of things to see, and they are very
There's unity. 我会对他们说，这里的农耕文化是丰富多彩的，然后包罗万象。一、二、三，茄子。